近日，白宫椭圆形办公室上演了一场罕见的尴尬现场。美国总统特朗普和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本想在这里谈谈怎么结束俄乌战争，结果谈着谈着却当场吵了起来。两人你一句我一句，火药味十足，最终不欢而散。这本该是严肃的高层会谈，却变成了两国元首当面互怼的大型翻车现场。原定的联合记者会临时取消，一向本要签署的美乌矿产合作协议也泡汤了。这场翻车事件立刻登上全球新闻的头条，引发外交圈的强烈反响。大家纷纷猜测，特朗普和泽连斯基怎么就谈崩了？背后有哪些缘由？这一闹，对世界格局又会带来什么影响？谁又会是这出闹剧的最大受益者呢？在了解这场谈判为何破裂之前，我们先回顾一下特朗普和泽连斯基之间的关系演变。这两位领导人，一个是美国前总统，刚刚通过2024年大选重返白宫的政坛老将，一个是乌克兰在战争中崛起的硬核总统。按理说，两国同为盟友，对抗共同的敌人俄罗斯，元首会晤应该是亲切友好的。但现实远非如此简单。事实上，特朗普和泽连斯基早有一段不愉快的过往。早在2019年，泽连斯基刚上任不久，就接到过特朗普打来的一个著名的电话。特朗普在电话中希望乌克兰方面帮忙调查美国政坛对手拜登的儿子，而当时乌克兰正急需美国的军事援助。这通电话后来闹得满城风雨，甚至成为特朗普第一次遭到美国国会弹劾的导火索。这段插曲令两人之间平添了几分尴尬和不信任。时间快进到2022年，俄乌战争爆发，乌克兰在泽连斯基领导下顽强抵抗，而美国拜登政府对乌克兰给予了巨额军事和经济援助。但特朗普对拜登政府支持乌克兰的方式一直颇有微词。他在竞选期间多次高调宣称，我当总统24小时内就能让俄乌停火。特朗普还批评泽连斯基态度不够感恩，认为美国给了乌克兰那么多帮助，乌克兰却一点不领情。甚至在2023年底，特朗普还嘲讽泽连斯基是个未经选举的独裁者，因为乌克兰因战时原因暂停了选举。这番话可把基辅方面气得不轻。泽连斯基回击说，特朗普被俄方宣传蒙蔽，对乌克兰的情况一知半解。时至2025年年初，这场战争依然没有结束，已经僵持了3年有余，造成了惨重的人员伤亡和巨大的经济损失。乌克兰依然努力抵抗，收复失地，而俄罗斯虽然受挫，仍未放弃进攻，整个战局陷入消耗战的焦灼状态。就是在这样微妙甚至紧张的氛围下，2025年初，特朗普重新入主白宫。不久，他便兑现竞选承诺，安排了与泽连斯基的面对面会谈，希望快刀斩乱麻解决乌克兰问题。这次会晤原本被寄予厚望，双方也许能找到一个结束战争的方案，美国还能从乌克兰获得一些好处，可谓一举两得。然而，结果却出乎所有人预料。让我们来还原一下这场戏剧性的会谈。地点是白宫最庄严的椭圆形办公室，时间是2月28日。按计划，两位总统要讨论2个主要议题，一是如何尽快让俄乌停火，实现和平；二是签署一项美乌关键矿产开发协议。据说，这项协议能让美国公司参与开采乌克兰丰富的稀土和其他关键矿物资源，用于美国的高科技和军事工业。听上去，这次会谈似乎有点生意换和平的意味。美国帮助推动停火，但也要乌克兰拿资源来交换。特朗普政府显然是打着美国利益的小算盘而来。特朗普在会谈一开始就表示，这份矿产协议是个双赢的好交易。他强调，美国本土缺乏一些重要矿产，而乌克兰蕴藏丰富。这些矿产对美国发展尖端武器、人工智能等领域很关键。美国愿意花大钱来开发，对于战后的乌克兰经济也是一种支持。但是，泽连斯基对此并不买账。他的关注点首先是安全和领土问题。泽连斯基在会谈中反复强调，乌克兰需要的是一个公正而持久的和平。换句话说，就是俄罗斯军队必须停止侵略，撤出乌克兰领土，而且要有确保乌克兰未来安全的保障机制。如果没有安全保障，乌克兰不会同意任何停火协议。
对泽连斯基来说，让乌克兰放下武器停火，可不是一句话那么简单。如果俄罗斯趁机休养生息，卷土重来怎么办？所以他要求美国等西方国家提供切实的安全承诺，比如加入北约，或者类似北约第5条那样的防务保障。但特朗普的态度可以说相当冷漠、强硬。他明确表示，美国不想做任何具体的安全承诺。换言之，美国不会因为这次停火去和俄罗斯正面冲突。如果以后俄罗斯又打过来，乌克兰不能指望美国出兵相救。另外，乌克兰一直梦想加入北约，但特朗普干脆说这事不在谈判桌上。对泽连斯基而言，这无疑是当头一盆冷水。原本指望老大哥美国给点安全上的踏实保证，结果特朗普两手一摊，抱歉，恕不奉陪。随着双方立场差距越来越大，空气中的火药味也渐渐浓了起来。据悉，特朗普还炫耀说他已经和俄罗斯总统普京谈得很好，俄方也准备认真讨论停火细节。言下之意，普京那边他搞定了，现在就看乌克兰识不识相。听到这里，泽连斯基心里大概咯噔一下。美国和俄罗斯是不是在自己的背后先聊出了什么交易？泽连斯基试探性地提出了自己的忧虑，他温和但坚定地表示，乌克兰欢迎任何真正有助于和平的努力，也感谢美国过去的支持。但是和平不能只是乌克兰单方面的让步，尤其在安全保障缺席的情况下，他很难向国内民众交代。泽连斯基甚至还提出，希望在协议里加入战俘交换等人道主义条款，以体现和平的公正性。这些话在特朗普听来可能显得冗长而烦人。特朗普一向自诩交易艺术大师，喜欢直截了当，他逐渐不耐烦了，直接打断对方，语气也强硬起来。据白宫内部人士透露，特朗普当场对泽连斯基发难道：你应该更感激一点，美国帮了你这么多，你却在这儿讨价还价。他甚至指责泽连斯基在拿第3次世界大战做赌注，认为乌克兰方面态度强硬，仗着美国和西方的支持不肯妥协。你以为有了美国撑腰，就有很多资本，其实你现在根本没牌可打。这番话翻译成人话就是，乌克兰别不识抬举，现在要人没人，要钱没钱，还想跟大国谈条件。泽连斯基也不是省油的灯，尽管身处美国地盘，他也据理力争，回敬道，乌克兰为自由民主付出了巨大的牺牲，不是想打仗，而是被迫防卫。他强调，乌克兰不会向侵略者低头，也不该被要求交出领土换和平。这等于是在说，别拿乌克兰人民的生命来做交易。据现场媒体形容，两位总统在椭圆形办公室里唇枪舌剑，互不相让，场面一度十分紧张。这样的公开争吵场景在外交场合极其罕见，更何况对象还是盟国元首。最后，特朗普大手一挥，干脆单方面结束了会谈。泽连斯基被晾在一旁，只好提前起身告辞。在匆匆离开白宫时，他脸色铁青，没有回答记者们的提问。就这样，原定持续更长时间的会谈，不到半小时就闹崩了。两国领导人连基本的外交礼节都顾不上维持，哪里还举行什么联合记者发布会？白宫工作人员只得宣布发布会取消，而那份精心准备的矿产合作协议文本，如今也只能先锁进抽屉，谁还管得了签协议呀？白宫吵架的消息传出后，国际社会一片哗然，盟友公开翻脸，实属罕见。首先跳出来表态的是欧洲国家，毕竟乌克兰在挨打，欧洲各国可是看在眼里，疼在心上。这回美国和乌克兰闹不和，欧洲领袖们立刻站队基辅，生怕乌克兰觉得被西方抛弃。波兰总统杜达第一时间在社交媒体发声，乌克兰的朋友们，你们不是独自战斗。法国总统马克龙也发推特强调，侵略者只有一个，俄罗斯，受害者只有一个，乌克兰，我们绝不会动摇对乌克兰的支持。德国总理舒尔茨紧随其后，表明德国和整个欧洲都会继续支援乌克兰，乌克兰可以信赖我们。意大利总理乔治亚梅洛尼也呼吁欧美领导人尽快开个峰会，好好协调一下，直言西方内部闹分裂不符合任何人的利益。英国首相里希·苏纳克也强调，英国对乌克兰的支持坚定不移，并呼吁西方不能在此时动摇决心。北约秘书长斯托尔滕贝格也出面安抚，说北约同盟对乌克兰的承诺不会改变，盟友们应当保持团结。
当然，并不是所有西方国家都给泽连斯基撑腰。长期对乌克兰态度冷淡的匈牙利就唱了反调，总理欧尔班公开赞扬特朗普勇敢地站在了和平一边，还说哪怕特朗普的做法让很多人受不了，但他说出了真相。欧尔班本就和基辅不对付，又与俄罗斯关系密切，他这一表态让欧盟内部很尴尬，明摆着跟法德唱反调嘛。至于俄罗斯那边，表面上一副事不关己的态度，没有官方大张旗鼓发表评论，但想想也知道，莫斯科高层恐怕在偷着乐。对普京来说，美乌闹矛盾就是天大的好消息，这意味着美国可能减少对乌克兰的支持力度，俄军压力有望减轻。何况特朗普对于和俄罗斯改善关系本来就态度积极，克里姆林宫大概巴不得美乌谈崩，这样俄方反而少了点压力。在乌克兰国内，这一消息同样引起了强烈反应。大多数乌克兰民众和官员对于美国总统和自己总统闹翻感到震惊和不安。要知道，在漫长残酷的战争中，美国的支持对乌克兰而言至关重要。一些乌克兰士兵听闻此事，不禁担心，难道美国要放弃我们了吗？社交媒体上，乌克兰网友纷纷表达忧虑，生怕西方援助从此缩水。泽连斯基本人则表现出高度的克制和外交风度。他在会晤结束后立刻通过社交平台向美国表示感谢，感谢美国总统、国会和人民的支持，并重申乌克兰追求的是公正而持久的和平。言下之意，他既不愿得罪美国，又向世界强调乌克兰不会接受屈辱的不平和平。美国国内对此也是议论纷纷，民主党这边自然是群情激愤，猛批特朗普背叛盟友，向普京屈服。不少议员公开表示，这样会严重削弱美国的国际信誉，让盟友寒心，让对手开心。而共和党内部则出现分裂，特朗普的铁杆支持者认为总统做得对，美国不能无条件当冤大头提供援助，该让欧洲多出力，乌克兰做出让步了。但也有一些传统的共和党强硬派和安全派对此感到忧虑，担心这么搞等于拱手把乌克兰送给俄罗斯，削弱美国在全球的威信。可以说，美欧盟友圈内部因为这场冲突出现了明显的裂痕。分析下来，特朗普与泽连斯基这次谈判为何会以失败告终？原因不外乎两方面，双方战略利益的根本分歧，以及两位领导人性格和认知上的巨大差异。先说战略分歧，特朗普政府急于停火，是从美国自身利益出发考量。许多美国选民和国会议员开始质疑，为乌克兰砸了上千亿美元，却迟迟等不来胜利，这笔买卖值不值？特朗普正是抓住了这种厌战情绪，把停止无休止的支票作为他的竞选卖点之一。再加上特朗普一贯秉持美国优先，他迫切希望尽快结束欧洲这场战争，好腾出手来应对别的事情，比如他更在意的中美博弈或者国内经济。而对乌克兰来说，他们觉得现在还没到可以停的时候，俄军仍占据着乌克兰不少领土，包括东部的顿巴斯和南部的战略要地，甚至克里米亚半岛还在俄手里。乌克兰不想在莫收复失地、没得到可靠安全保证的情况下就匆忙停战，否则等于默认了俄罗斯的侵略成果。所以双方的目标存在根本冲突，一个想赶紧偃旗息鼓，一个却认为为时尚早。其次，特朗普与泽连斯基在性格和谈判风格上的差异，也是导致谈崩的重要因素。特朗普自视为精明的商人总统，喜欢做交易，讲利益，他把国际关系也看成生意场，认为一切都可以谈条件、算账本。这次他甫一上台就打算用经济利益诱使乌克兰接受停火条件，从他的角度看，这交易很划算。但泽连斯基是战时总统，曾经的喜剧演员出身，让他擅长在公众面前打动人心，但在国家存亡问题上却异常坚定。他不是不想和平，而是无法向侵略低头，出卖国家利益。泽连斯基身上有乌克兰人民的期望和压力，他清楚地知道自己哪条底线绝不能让步。结果，两人在谈判桌上可谓鸡同鸭讲，压根儿不在一个频道上。一个谈生意经，一个谈原则和尊严，能谈拢才怪呢。另外，不容忽视的是，两人之间缺乏互信，甚至积怨已久。特朗普觉得泽连斯基忘恩负义，不给美国面子，泽连斯基则担心特朗普可能私下跟普京达成了什么协议，
拿乌克兰当筹码。这种猜忌之下，会谈更像是一场交锋，而不是协商。再加上特朗普直来直去、口无遮拦的个人风格，在媒体镜头前对泽连斯基颐指气使，话说得很冲，让对方下不来台。泽连斯基毕竟也是一国元首，当着自己团队和全球媒体的面被这样数落，哪里咽得下这口气？最终两人脾气一上来，场面就控制不住了。这场美乌领导人的冲突其实映射出更大的地缘政治震动。首先，跨大西洋联盟出现了明显的裂痕。过去几年，面对俄罗斯的进攻，美欧一直勉强维持团结，共同支持乌克兰。但现在美国总统亲自和乌克兰总统闹翻，让欧洲盟友大为紧张。欧洲人不禁要问，美国是不是靠不住了？万一哪天美国说不管了，欧洲岂不是得独自面对一个穷兵黩武的俄罗斯？这种不安全感可能会推动欧洲尝试更多自救。比如法国和德国本来就在提倡欧洲战略自主，希望欧洲自己主导安全事务，别总依赖美国。经历这档子事后，欧洲各国可能更坚信要有备用方案，万一山姆大叔撂挑子，欧洲也能顶得住。当然，短期内欧洲还是离不开美国的军事保护，但这种心理上的嫌隙已经埋下。其次，在全球舆论场上，中国可以装扮成理性和平的一方。美国总统和乌克兰总统吵架，无论谁对谁错，总显得西方阵营有点乱。而中国这些年在乌克兰问题上一直小心翼翼，表面上保持中立，还在2023年提出过一个12点和平倡议。上个月，特朗普还公开表示，希望中国在结束冲突方面发挥更大作用，甚至在达沃斯的讲话中喊话，但愿中国能帮助我们停止俄罗斯和乌克兰的战争。中国方面倒没有贸然插手，而是静观其变。中国驻美大使馆发言人也针对乌克兰问题表示，中方立场一贯且明确，一直与有关各方保持沟通，致力于为结束冲突达成共识，为和谈铺路。2月24日，习近平主席还应约同普京通电话，表示中方乐见俄罗斯及有关各方为化解危机所做的积极努力。等美国和俄罗斯真开始谈了，中国再出来扮演斡旋者也不迟。毕竟和喜怒形于色的特朗普相比，中国领导人可以表现得更冷静成熟，争取道义上的加分。最后，从战略格局上看，俄乌战争如果在这样不清不楚的状况下停下来，最大的受益者除了俄罗斯就是中国。对俄罗斯来说，暂时保住了吞下的领土，还削弱了西方的团结，可谓达成了阶段性目的。而中国得益于俄罗斯没有被击垮，西方阵营却开始内耗。这意味着在未来的国际博弈中，中俄依然可以背靠背，而美国带领的联盟则可能分心列阵。举个简单例子，在台湾问题上，欧洲国家原本还跟着美国一起对中国指手画脚，但现在他们也许更不愿卷入远东冲突，而选择谨慎观望。美国要想拉全球盟友围堵中国，难度就增大了。亚太地区一些国家会观望，连北约小弟乌克兰老大哥说甩手就甩手了。我们能指望美国多可靠？这有利于中国瓦解美国在亚太的盟友网络。台海地区对此尤为敏感，台湾媒体和民众难免将自己与乌克兰类比，担忧一旦两岸有变，美国是否真会履行承诺出手相助，而中国大陆则会借机强调美国靠不住的论调，试图动摇台湾方面对美国保护的信心。但另一方面，甩掉乌克兰包袱的美国可能更加集中火力在印太地区对中国进行更直接的军事和外交牵制。特别是特朗普政府如果腾出手，可能加强对台海、南海等热点的介入力度，以向国内证明他并非对手软弱。中国对此必须有所提防，不能掉以轻心。不过可以确定的是，经过这出闹剧，俄罗斯会更倒向中国。在西方靠不住的情况下，莫斯科不得不紧抱北京大腿，以求经济和外交支撑。中俄军事合作、能源贸易都会更密切。这种大国联合对抗西方的格局将持续甚至深化。这场美乌谈判破裂，恰似在国际战略天平上往中国这一边轻轻加了一枚砝码。难怪有观察人士打趣说，中国这回简直是坐着看戏就把好处拿了，几乎不费吹灰之力就看见对手阵营自乱阵脚。对于北京而言，
这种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可不是天天有，自然要好好把握。除了外交军事层面，特朗普和泽连斯基谈崩的事件在经济上也蕴含不少看点。首先就是那份没签成的矿产协议，外界普遍猜测，这协议的核心内容是乌克兰允许美国公司大规模开发本国关键矿物资源，作为交换，美国提供资金和技术，并可能附带一些对乌克兰的援助条款。这听起来像是一笔买卖，但对乌克兰来说却是把双刃剑。乌克兰拥有相当丰富的矿产资源，别看以前经济不突出，其实家底不薄，像锂矿、钛矿、石墨和稀土元素这些未来产业的关键，乌克兰的储量都居世界前列。有数据显示，乌克兰探明的锂矿储量占全球约 7%， 石墨约占全球 20%， 钛矿、稀土等也极为丰富。这些都是国防、高科技和新能源产业不可或缺的原料，被称作21世纪经济的基础。如果能够顺利开发，这将是乌克兰战后重建和发展高科技产业的宝贵资本。美国当然对此垂涎已久，毕竟在新能源、芯片、武器制造等领域，这些矿物都是卡脖子资源。过去全球大部分稀土供应被中国垄断，美国正寻求摆脱对华依赖，乌克兰就是个潜在替代来源。所以，美国签这个矿产协议，看似帮乌克兰，其实更多是为确保自己在未来经济和科技竞争中的原料安全。如今协议告吹，对美国是个不小的打击。这意味着他们短期内拿不到乌克兰矿产开发的优先权，仍然要受制于中国等其他供应国。而对中国来说，这无疑松了一口气。作为全球稀土和关键矿产供应大户，中国最怕的就是西方另觅新源头，降低对中国的依赖。美国原本打算通过投资乌克兰矿业来抢占先机，现在这一计划遇挫，中国在关键矿产供应链上的战略地位就暂时稳固了。另外，美乌嫌隙加大，还可能改变一些资金流向和贸易格局。假如美国逐步减少对乌克兰的支持，乌克兰经济将更加依赖欧洲甚至其他外部援助。欧洲可能会加大对乌投资力度，以填补美国留下的空缺。这对中国企业来说，既是挑战也是机会。挑战在于欧洲可能主导乌克兰重建，让中国难以介入；机会在于，如果欧洲力量有限，中国或许有机会参与乌克兰的基础设施和矿产开发项目，尤其是在和平之后。再看看欧洲和美国的经济关系，如果政治上出现裂痕，难免波及经贸领域。美国这几年推行美国优先，对欧洲也不客气，比如补贴本国芯片和新能源企业，挖欧洲的墙角，欧洲已经有些不满。如果现在再为了乌克兰问题和美国闹意见，欧洲或许更有动力加强与中国这个全球第二大经济体的往来，来制衡美国的影响力。我们可能会看到某些欧洲国家对华投资合作态度变积极，甚至在 5G、高铁、新能源等项目上重新考虑引入中国技术。这对于正在与美国打科技脱钩拉锯战的中国来说，无疑是喘息的良机。最后，金融市场方面，地缘政治的不确定性一般会让投资趋向保守避险。这次美乌闹僵，短期内可能推动黄金等避险资产价格上扬。毕竟国际投资者会想，哎呀，西方内部都不稳了，买点黄金压压惊吧。美元的地位也可能受点影响。如果欧洲对美国信任下滑，国际上对美元的绝对信心也会打折扣，或许更多考虑分散一些储备去持有欧元、人民币等。这种变化可能不会立刻发生，但风向的微妙转变值得注意。特朗普和泽连斯基闹翻，对乌克兰战场的未来走向也会产生深远影响。一个直接后果是，乌克兰可能失去部分美国支援，至少不会再得到像以前那么毫无保留的援助了。特朗普政府既然与基辅出现裂痕，接下来很可能借机压缩对乌的军援规模，转而鼓励乌克兰接受停火。如果美国减少提供先进武器和情报支持，乌军在前线的压力会骤增。别忘了，目前乌克兰许多反攻行动都仰赖西方装备和弹药供应，一旦供给跟不上，乌军的攻势可能被迫放缓甚至停止。反观俄罗斯，则可能趁机巩固战果。普京政府大概乐见前线维持现状，等待西方内部进一步分化。
如果乌克兰被迫签一个仓促的停火协议，很可能不得不默认俄罗斯对东部和南部占领区的控制，这将是乌克兰的重大挫败，也等于是俄罗斯用战争强夺领土的既成事实初步获得了国际默许。当然，战争暂时停下，对乌克兰人民来说意味着喘息和止血，但隐患极大。历史经验表明，没有解决根本矛盾的休战，往往只是下一场战争的序幕。从更广阔的视角看，如果美国真把精力从乌克兰战场抽出来，可能将资源转向应对中国和亚太地区，这对中国来说既是利好也是潜在挑战。利好在于美国卷入乌克兰泥潭2年多，国防物资消耗不小，如今仓促停火，等于是没有取得预期胜利便收场，士气和威信都受挫。欧洲盟友对美国战略判断的不信任上升，将使得美国组建对华统一战线变得更难。亚太地区一些国家会观望，连乌克兰这样与美国结盟抗敌的伙伴都遭遇被放生，我们还能多指望美国几分，这有利于中国瓦解美国在亚太的盟友网络。但挑战在于，甩掉乌克兰包袱的美国可能会更加集中火力来对付中国。在没有欧洲战事牵制的情况下，美国或将投入更多军力和外交资源，在印太地区加强在台海、南海等敏感区域的干预。中国必须对此有所准备，不能因一时战略机遇而放松了戒备。可以肯定的是，经过这场风波，俄罗斯将更加仰仗中国。在西方靠不住的情况下，莫斯科唯有紧紧依赖北京以获取经济和科技援助。中俄之间的军事合作和能源贸易预计会进一步深化。大国博弈俨然形成了2大阵营，一边是美国和其西方盟友，但内部不再铁板一块；另一边是中俄等非西方力量。特朗普与泽连斯基谈判破裂这一出插曲，在国际战略天平上向中国这一边又加码了几分。综上所述，特朗普和泽连斯基这场不欢而散的谈判，其影响绝非局限在一间椭圆形办公室里，而是如多米诺骨牌般传导到全球舞台。从地缘政治到经济、军事，各方面都泛起了涟漪。西方联盟内部嫌隙加深，乌克兰前途更添变数。俄罗斯暗自庆幸，而中国则可能成为那位坐收渔利的笑到最后者。当然，对于中国来说，这种得利并非他主动争取来的，而更像是时势使然。正当美国和他的盟友因为乌克兰问题争执不下的时候，中国所需要做的就是稳住阵脚，谨慎应对。在国际风云变幻中，机遇与风险并存。中国如果真是这场博弈的最大受益者，也应保持低调务实，避免被卷入不必要的冲突，同时抓紧时机拓展自己的外交和经济空间。历史常常充满讽刺，曾几何时，美国致力于巩固盟友，围堵中国，如今却因为自家和盟友吵翻而给了中国以可乘之机。对于普通人来说，这场白宫争吵更像一出荒诞的政治肥皂剧，甚至不乏滑稽元素。但在笑过之后，我们也应看到其中蕴含的国际政治现实。大国博弈从不会停止，只是形势各异。有时，一场意外的争执就足以改变棋局上的态势。未来俄乌战争会如何发展？美欧同盟能否修复裂痕？中国又将如何运筹帷幄？这些问题都还有待时间解答。但可以肯定的是，这次特朗普与泽连斯基谈判破裂的插曲已经载入了地缘政治的剧本，为2025年的国际关系写下了耐人寻味的一幕。我们不妨继续看下去，下一章的剧情将如何展开？不管怎样，希望这出戏最终能以和平收场，而不要演变成更大的悲剧。国际风云变幻莫测，我们就拭目以待，看看接下来这一盘棋局将如何发展吧。